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，这个呢是一个完全平方数了，其中 n 它是正整数，那么它 n 可能是多少？好，那它既然是完全平方数的话，我就令它叫做 k 好了 ，k 的平方加5 n 啊，加上16，这是等于 k 的平方，啊，其中 k 它是呢正整数了。好，那我把 k 移过来啊，然后我先把这个配方，这个配方的话哈，就是 n 加上二分之五的平方了。那么这移过来了，减掉多少呢 ？k 平方。啊，常数部我把它移过去，是负16。那我这里多加一个二分之五的平方嘛，这里也要加一个二分之五平方，这个是四分之25，二分之五的平方，这样等于多少呢？四分之多少？64减25，这是9，39，负39。好，那我把那个负四乘过来，那负四乘过来的话，把四乘到里面去的话，那这边 ln 加5，那不过乘以负四嘛，所以这个要颠倒过来，哦，负的变正的，正的变负的，就 k 平方，哦，4k 平方了，那就是4k 平方就是整个 2k 的平方。啊，减掉多少？ 2n 加上的平方了，这个等于39。好，那这样这个就可以因此分解了，知道这是 2k 减 2n 减5，啊，乘以多少？ 2k 加 2n 加5，啊，等于多少？等于39。那39有可能是一，哦，这个是3乘13嘛，哦，可能是一乘以多少呢？39，也有可能是3乘以13，也有可能是3乘以3，也有可能多少呢？也有可能那个39乘以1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哈，这个这样的话，就这两个相乘嘛，那也有可能就是说哈，二 k 减二 n 了哈，减五呢，等于一三十三或三角，或加假设这个叫做 a 好了，然后 a 的话可能是一三十三三九，那这是二 k 啊哈，它加上二 n 哈。加5呢，这个等于多少？等于那个 b 好了，那 b 的话就是3，39是3，3或1。好，那现在他要求 m 嘛，我就把它减上去。我们现在来检查一下啊，那个 k 啊 ，k 必须要有什么性质呢？ 4k 哈，要等于那个 a 加 b， 也就 k 哈，要等于四分之 a 加 b。哦 ，k 等于四分之 a 加 b 的话，就是说这是 a 这 b 嘛，加起来一定要是4的倍数，这个都符合了，这四组都符合，这个多少？这个是3加3，13加3是16嘛，可以被是整除，这40可以被是，这个都符合。好，那所以我们就要求什么？求那个 n 的话就是4 n 哈，四 n 呢，加10。等于 b 减掉 a， 那 b 必须大于 a， 那 n 的话呢等于多少？四分之 b 减 a 减10。那因为 a 是正整数嘛，哦 ，n 是正整数，所以 b 要大比 a 大。也就是说哈，这个后面的哈，后面的要比前面的大，所以只可能这一个或这一个，啊，其他这两个。不对，哦，后面要比它大，所以它有可能呢，等于多少啊？等于四分之，哦，39减一，39减一减10，这四分多少呢？
28， 这38减10的话28，这个是等于啊，等于7。啊，或者什么呢？或者哈、哦，或者是 n 哈、哦，等于4分多少呢 ？v 减 a 就是13减3减10，这个不对啊，这是0嘛，0不合，哦，因为它是正整数了，0不合，所以只有一个解，就是7，所以 n 等于7。